啊哥啊，问你个问题啊。啊，都说西照太阳不能养花，东南方向合适养吗？人家说有道理。那边是哪儿？那是南。你那边是哪儿？东啊。你给他们看看，咱们东南的光照有吗？没有啊。在后边养的啥？花啊。行吗？行啊。不就完了吗？啊。咋的了？你听，好家伙了，你听你那些，你阳光，我的个天，就跟你娶媳妇儿一样，你还信风水，你还相信算卦的了，这了那了的，哎，你这想法真的是，不行啊！东南方的光照跟西边的光照，你管那个干啥？你有光照就不错了，你还有的花手家里边连光照都没有，你知道吧？哎，他有光照就不错了。好了，你只要理解就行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我给咱们的花施一下肥。你像很多的时候呢。肥料呢，一般分为那种缓释肥和复合肥。复合肥和缓释肥的区别，复合肥是没有这种树脂的一个包膜，它是速效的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有机肥。有机肥呢，它可以承载微生物菌一块来。这个东西呢，它不爱烧花。你像它这个盆景哈，咱们现在用缓释肥呢，它就会释放的比较慢，它供不上劲儿。你说你用水溶肥吧，你看它叶子又少，它容易烧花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选择这种肥料了，知道吧？多点都没事，又好看，是吧？多漂亮，又便宜又好看。像盆景类的，你都可以用一些粪肥，因为育肥你知道，你可能接触的时间还短。有一种肥料叫育肥，育肥的话就是日本进口的那个，它特别的贵啊。对对对，那个之前讲过是吧？你还了解一点。对，像这种都可以给它大把它用一把，便宜啊，主要是它又不爱烧花，还有这种可以大量的施用。不过这个东西虽说是便宜，但是我觉得也费钱呵呵，啊，这个也可以给啊。它这个熬合了一些个菌进来，你来给这个通天草用上一些，给你草莓来点有机肥，吃结的果更甜是吧？可以多来一点，都给你草莓上上的。嗯，这个肥料呢是可以跟别的肥料一起掺着用的，它不会烧花，你看。你用缓释肥，它释放的太慢了，而且它对于这个水分的要求还高。它不在潮湿的时候，它不释放养分，你不浇水，它也没办法得到吸收，它根不可能长上来吃它。这时候你可以用这个，这几盆就报销了我1公斤，用的量还是比较大的。所以说花蕊也盖它这个点就行了。你看，别的没啥了，给他们施波肥料，希望花蕊的花早日长起来。这个银杏真棒，花蕊一定要盖它一些事，你不能。人云亦云，你更多的是时间，明白吗，宝贝儿？好了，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一，觉得不错就点个赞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